们喜欢喝可以自己拿，满10元以上的都有送。这个吗？对，有点冰。多少钱一份啊？全家福那肯定要卖的个。你看的是全家福吗？我的是大满贯，付了钱的。大满贯啊？对。这大满贯你做的全家福？你的是大满贯吗？哦，对啊，你做的是全家福。我是不是我好像只放了3样哎？看一下。我搞懵了吗？是只放了3样。是我刚刚我说问你，然后你说了好像是3样。打个上面。我感觉是放。我第一回来买这个，我也不清楚。放了蛋黄、脆骨跟里脊，没放香肠要吗？啊？是不是这个？你就放吧。有。你付了13是吗？哦，对。我对到你的全家福了，8块錢嗰啲夾落咗咧。对，还让8块钱。你的是加什么的？我不要这个都可以，不要放辣椒。放蛋黄的。就放1个蛋黄。放2个蛋黄。2个蛋黄。然后放一个那个脆骨肠吧。2个蛋黄，1个脆骨肠。再帮我做一个原味的。辣椒要吗？不要辣椒，小朋友要吃。2个蛋黄，1个脆骨肠。好，11块，然后原味6块，17。微信收款17元。我不是黄石的，是竹蔗的。摆到几点呢？摆到卖完为止哦，应该是7点半到8点之间吧，如果顺利的话。有时像昨天的话就摆到8点半。还有，没得全家福，还有点原味，原味的要不要辣？原味的也不要2份是10，2份17，付过了吗？付过了。妈妈做给你吃。小朋友的话，可能喝了会不会冰？你要什么口味的呀？他说大满贯有什么东西？大满贯这里全部加，来2份好。所有的小菜还有蛋黄、里脊、香肠、脆骨全部加。大满贯就是我拍给你图。看起来好吃啊，吃起来也好吃哦，可以过来品尝一下。鸡肉。我们糯米饭真的很好吃，只是现在天气太热了，卖的少一点而已。天冷的时候，我一天卖100斤米。全部有。蛋黄、里脊、香肠、脆骨全部加，大满贯。蛋黄、里脊，这里4样。这4样是吧？是。小菜也可以全部加，所有的口味都可以全部加。下午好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。莲姐在江西赣州火车站附近，绿豆沙是送给你的。稍等一下，我好嘞，那我就先不做，一会儿你看问好来我再做。我看一下他怎么说。好。他都出跑腿费来买的。好。那你走进去看喊个跑腿。刚刚这位点跑腿的是哪位家人？他不知道你要做什么的，然后我打了饭还没给他做。只能让他打转眼，让他盘2条。对，在火车站附近。我们这里离火车站就1个红绿灯的距离。如果骑个小电驴的话，2、3分钟就到了，很近。导航过来，导航的话，你导航金九路张贡中学，或者导航5龙3路鹭江精品酒店。你吃嘞？吃糯米饭嘞？加点辣椒，过来，我加给你。
吃一点，等1晚就回去再吃饭。你看他吃的那么香，你干嘛不吃？你早上又没吃。下午好，直播间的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。喜欢吃糯米饭的朋友们，导航过来哦。莲姐在赣州市火车站附近，金九路的张贡中学旁边。每天早上、下午都是在这里卖贵阳糯米饭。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然后我们销量的话就稍微少了一点。像今天的话，我早上是做了15斤，然后下午做了35斤。能卖完就不错了，天气真的好热。刚好下午是下了一场雨，稍微降了一点点温。糯米饭美女看一下要什么口味的？有2，你要不要吃跟我是一样的？要不要？要什么口味的？旁边有价目表，看一下。我们卖的最好的是全家福，这里4样，你可以选3样。我知道，我都进了。你是可以站到旁边这边，旁边这边看不到，旁边这边。我要个全家福的。好。我不要蛋黄。全家福不要蛋黄，要辣吗？不要肉松，我不要肉松。冰绿豆咋样的？冰绿豆。其他的都可以。冰绿豆满10元以上都有赠送，也可以买哦。卖的话小杯2块，大杯5块。好，稍等一下。你刚刚不要肉松是你是吧？辣椒要不要？这后面的这4样要加什么吗？不加，不加，这是原味的6块。我不要那么烫的罐就可以了。不要那么烫，上面凉一点的是吧？好。微信收款11元。你要不要这个绿豆沙？可以不要？哪里有啊？这个2块，如果要大杯的，我装给你。大杯的5块，那个大杯的。哪个大杯的？回中杯台杯给你。1块是吧？没有啊，6块。6块我知道，还有那个。哦，我以为你的糯米饭一起11块。这是我的吗？啊，现在给你做全家福的。哦，这个不是我的。你说不要肉松吗？是不是不要肉松？辣椒要不要？要。然后不要咸蛋黄是吧？不要咸蛋黄。好，11块。我付过了。好嘞。不要蛋黄。微信收款11元。来个全家福。好嘞。妹妹，你们是要1份还是2份？小美女，你们要1份还是2份？1份哦，好。全家福有什么配菜？全家福配菜是所有的都免费加，然后后面这里蛋黄、香肠、脆骨可以4样选3样全家福。是选3样的。对，像我手上做的这份一样，这全家福的。来1份全家福。加那个鸡柳跟这个肠。要，全家福有。还有蛋黄，小蛋黄。来，美女，帮忙开一个袋子，你的全家福的。你这也是全家福啊？你要加哪3样？不要辣肠。不要辣肠。要辣吗？加辣。11块，帅哥，旁边这边有绿豆沙赠送哦，喜欢喝可以过来拿。绿豆是啥？哎。这是萝卜吗？对，那个是咸的萝卜干。微信收款11元。这个是酸甜的萝卜，酸酸甜甜的，自己泡的。这2个不要，等下我拿上。肉松跟酸萝卜不要啊？这个。哦，折耳根跟酸萝卜是吧？好嘞。準備加盤你得啊。老闆，你的11付過了嗎？付过了，你看没收到吗？
不好意思没注意看，过来这边拿个打包单，然后有绿豆沙赠送，可以这边到这边来拿。你好，来2份糯米饭加脆骨。哎，好，稍等一下哦，我先把这个老板的做了先。微信收款11元。我都付了。好，不要这个，不要香肠哈。然后你看一下小菜，你说哪2个不要？这个不要，葱也不要。好嘞。这是啥呀？那个是山楂，酸酸甜甜的。酸的都不要。好嘞。辣椒要一点吗？来一点点。我也不辣。上去冒天去尝尝。不要香肠。后来帮我加点的火，然后加盘嘞。有绿豆沙免费赠送哦，满10元以上都有送。加点火灯啊，为什么愣的啦？毛天气总机，你的2份加脆骨肠啊？2份16。小菜都吃吗？不要那种带甜的东西。微信收款马上说。 16元。看一下有什么菜不吃吗，妹妹？不喜欢太甜的，那我就不放甜的。辣椒要不要？要辣一点。辣一点。2份都辣一点啊。弟弟，你看一下要什么口味的糯米饭？好吃啊！他在问这2个是什么？啊？这个。这2个啊，一个肉松，一个酸萝卜。加盘了。我那个可以送绿豆沙。我们是满10元以上才送哦，妹妹。满10元以上的套餐这个8块的我们没有送。这个是什么粉的？这个是那个熟的黑芝麻，然后拌了白糖。加盘了，你手盘有哈。是有辣椒。熟黑芝麻。这加盘了这样懂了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你说？酸萝卜。这个叫肉松。这2个呢？这个是萝卜干，这个是那个折耳根，鱼腥草我们这边叫。萝卜干和折耳根。折耳根一般都不吃，我们这边的人。你看一下，就是你后面发给我那个图片，从左往右看，有一个那个黑黑的，那个就是甜口味的。然后那个来，妹妹，好了2份。黑的就是熟的。弟弟，你要什么的？熟的黑芝麻，然后酸萝卜、萝卜干。这个要不要加？肉松、折耳根。要加几样？告诉阿姨。蛋黄。 3样就可以。加3样哦，他说加3样，我就给他做个全家福哦。吃不吃辣椒嘞？你来。加红一下。微辣哦。你看一下哪些全家福11。等一下我看看。哦，好。那几块？11块全家福。放一点点辣椒给你啊。这是什么？那你以为油条找我9块钱？哎，好嘞。这手机现在早就有的全家福。要不要绿豆沙，弟弟？可以送你一杯绿豆沙。随便。冰镇的，你想喝就拿哦。你要全家福有加什么？全家福，这里4种选3种，所有的小菜都可以加。4种选3种。选3种是吧？是。一个肠揉一个鸡柳，还有一个腊肠。好。我有现金，我先付一半现金揉这个硬币。好嘞，可以。我刚好缺硬币，现在。 6块钱硬币揉少5块钱给你。好的。
拿筷子，拿筷子。我都还在帮他买那米饭。微信收款5元。就正常的口味做给他都得了，还要这样问吗？来，弟弟，在这里。你不知道旁边很我见他们一般都是我们这边的都是咸辣口的，来，绿豆沙是不是？好，就不放折耳根，不放糖，基本上其他的都吃。帅哥，你的吃辣吗？微辣。 11块，这边有绿豆沙赠送哦，喜欢喝可以过来拿。免费吗？有。对，满10元以上的就可以送。大满贯就送。没有，10块以上都有送，不一定要大满贯。早上几点出摊？早上是6点半，早上6点半到8点半就摆2个小时，这里只能摆到8点半。油条。 他是说加这3个，只要这3个啊？不是大满贯，这就是加这3个小菜。哦，我的意思，小菜只要这3个是吧？其他都不要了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个甜口味的山楂粒，就像你们去买的那个零食店的山楂一样的。这个呢？那个脆哨炸的猪肉，脆哨。帅哥，拿个打包袋来好了，你的。 在旁边拿个打包袋来好了，那绿豆沙要就自己过去旁边拿。11块，你的付过了吗？啊，付了，硬币加那个。哦，好好好。他的好了吗？我现在给你做。我拿个大碗。好，你的好了吗？要不我先给你做，不然我就先做他们的。我都不要蛋黄。不要蛋黄啊？那你要加哪个？加多一个了，大满贯可以开袋子给我。啊。 好嘞，順便帶入邊嚟啊！佢邊上咧邊嚟入邊嘅旁邊帶到嘞。大滿貫不要蛋黃，加多一個雞柳對吧？13元。然後不要花生。不要花生，要不要辣椒？可以辣一點。好嘞。是的。不要花生。他說1份。好。對，就是這個，然後再加點豬油渣。好，你稍等一下，我下一份給你做。是13號。 13是這4樣全部加，小菜是反正是全部免費的嘛，你要哪個我就給你加哪個，你加一個也得，加全部也得，我們是不另外收費的。一個大滿貫。好好好，大滿貫那就是全部加。加長是多少？加長8塊，加一樣的就8塊。 你這個豆漿是？微信收款13元。不是豆漿，是綠豆沙，剛好完了，回去提了。你們要的稍在這裡稍等一下。寫的現磨豆漿是沒有。現磨豆漿下午沒有，早上才有。現在有綠豆沙贈送，滿10元以上都有送。要的話在這裡等2分鐘，馬上就來，回去提了。來，帥哥，你的好了。我就來一個那個帶糖的8塊錢。好。 微信收款8元。你說要加哪幾樣小菜？你再說一下。1、2、3，加這個。好。1、2、3。加脆哨對吧？辣椒要嗎？他沒有說哎。沒有說，那就不加哦。對。好。他付了錢哈。 他付過了是嗎？對，他付的。好嘞。我要等一下那個，你查一下也可以。好好，那是付了就等。我是59分。好。我是聽到了，我不知道你，我看你在忙沒有？送杯綠豆沙的，你看你這裡面大滿貫，免費可以送一杯綠豆沙給你。还得过來幫我關小火一點，快點，快速。你們比打工拿那個袋子。哎呀，這個怎麼說呢？打工有些
工资高的也好。别人干。就这样吗？是你吃吗？我送一份给你吃。哎，这个点肯定饿了，然后送一份给你吃。那你稍等一下啊、我马上给你做。以前我们也去跑过外卖，跑外卖其实蛮辛苦的，要赶时间，主要就是。我这个还好，他本来是走平台，然后后面就那个填一下肚子。我一加他，然后他通过了，结果就把订单取消了，所以我也是懵的，知道吗？来，你在那里拿个打包袋，来送给你吃这个。谢谢。哦，饿了啊。好，你是说加哪个啊，小妹？哦，加肠的。加这个肠。好，要不要辣椒？要，我也去找你。这个绿豆沙呢，你帮我送给那个顾客啊，他那个大满贯我们也送一份给他。放箱子里。哦，这个还可以点外卖。他交了保费。你送的远吗？不然我们有保温袋啊。肉松远。这个那我拿个保温袋给你。来了。好，回来拿保温袋，邓姐。你听问我说拿一个那个放到衣服里去。哦，这个。花生要不要？现在天气热，好一点。天气冷的时候都要装保温袋。土豆丝能再加一点？可以。我直接给他点过去。葱呢？从属医院那边，就是7、8公里了。他没有餐具吗？要拿一份餐具是不是？那你就拿个碗，拿个筷子给他们。这个每个人喜欢，有些人就喜欢这样捏就吃饭团，有些喜欢用碗啊。你拿个筷子跟碗给他吧。冷一点是吗？他喜欢怎么吃就更方便一点。妹妹拿个打包袋。哎，好嘞，谢谢。下午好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。大满贯，莲姐在江西赣州火车站附近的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摆摊。今年的生意不好做，好多。你做这个做多久了？我做半年，去年11月份开始。今年好多开店的，我们这边都做不了。今年生意比较难做。外面摊也多啊，各种各样的。是做什么的都多，只是我们没接触到那个行业，不懂而已。喂。哦，我看一下，我再给你打包。下面那个是油条。对呀、海带丝、土豆丝。就加了4样，海带、土豆、油条跟脆哨。不好加嘞，已经全部打包好了嘞。他要加什么？我用个袋子另外打包一点给你。那个猪肉，那个油渣加到了，萝卜干。他要我拿个袋子打包一点给你。那老板娘说用小袋子给你等一下叫他吃的时候自己加进去。萝卜干吗？是不是萝卜干？萝卜干，还有那个辣椒油，就这样哈。辣椒油啊？这个这样好像分2袋子吧。分2个袋子。对，分2袋子。好，给你加到了，还好你现在呼我了，不然我骑车就跑了，我就准备过来了。等下他自己吃的时候让他再加进去。对，他就是额外给你打包了个两个小袋子啊。好嘞，好，我过来了，你别。收到了呀，还热的吧，小杨收到了，糯米饭是热的吧？下午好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。我手能进得到这么那个的那种。还是热的哦，是现在天气热，然后我又用了保温袋给你装，肯定是热的。糯米饭帅哥要什么口味的？我们卖的最好的是招牌全家福里脊蛋黄香肠都加12收11，还可以赠送你一杯冰镇绿豆沙。这个招牌。好嘞。吃辣椒吗？吃。好，11块。准备的 Q 大人家。
我的5毛的跟5毛的支付宝到账11元。记得拿到拐子了，那拿个5毛拐子。帅哥刚好没有那个盒子了，你现在喝吗？让我拿个碗打给你喝。刚好那个打包的盒子没有了，他回去拿了。我本来想打包绿豆沙给你。久倒不用多久，我们就在对面，2、3分钟。如果你现在喝，我拿个碗打一碗给你喝。有时间等吗？我看一下，怎么一个盒子都没有了？是没有了。阿弟，过来帮我扛那个桶上来，我加饭。帮我包那个桶上来，2个手拎上来啊，我加点饭。帮我先把火加大一点先，往右边扭一点。对对对。东西就我不是哥哥来了。没杯子了，你舅舅回去拿杯子了。过来加水来，快点，没水了。现在天气热，烧水少，我们要打那么多水来。哎，还有哦，我又没水了。得，吃的太饱了，你就吃完了，这么快就吃完了。你那个，你点的全家福，然后我给你加了一点香肠，大满贯的，1份好大，肯定吃得饱饱的。哎，你舅舅拿杯子拿的还没来。哦，来了，这个。谢谢，不用谢哦，也非常感谢你的帮衬，你看跟我们帮衬了莲姐好多次了，感谢你，感谢每一位光顾莲姐生意的。绿豆沙怎么样，小妹？有没有以前那个玉米汁好喝？现在我没做玉米汁了，太热了。现在只做绿豆沙了。中杯都没拿水过。没有饭了，还有一桶嘞，抹盘一下。处理单呢？就这里啊。哦，那就快卖完了哦。家人们，我们糯米饭不多了，就剩下锅里这一点了，可能还有个15、16份，今天就卖完了。喜欢吃糯米饭的朋友们可以过来哦。花生米和辣椒好吃哦，我放了好多花生米给你，你今天说要叫我加多一点，我加了3条油条给你，2条花生米给你。我们花生米很香，是红皮花生，然后我自己炸的，每天现炸，它的口感的话能保证更香。如果是买的话就不一样，买的也拿回来放了几天，它就没那么香。先拿北凳去先。不多了啊，家人们，还有10来份，今天就卖完了。今天可以稍微收个早摊。有喜欢吃糯米饭的导航过来。这个糯米饭呢，像现在天气热，我的泡米时间就泡1个小时了。今天我第一次泡1个小时，我尝一下。昨天我还泡了2个小时的米，今天开始我就减到1个小时了。天气热，米的话可能我们也是慢慢自己试，看一下怎么样口感最好。我来尝一下。今日點解同我泡熱嘅時候就係你熱點亮嗰啲泡米嘅？
啊？no， 那酸的挺的可能更好吃，很嚼劲。还用光泡呢，就泡1个小时。现在天气热，这个米泡1个小时，我觉得刚刚好，吃起来、咬起来比较有嚼劲。就像我们家里面煮饭吃一样，如果你的饭放水多了，它煮出来那种黏黏的饭，它口感没那么好。你要刚好合适，它吃起来有点嚼劲的，香香的。同阿罐泡1个小时，天津啊，加水。晚上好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。喜欢吃糯米饭的家人们导航过来哦，不多了，还有10来份，今天就卖完了。我们这个糯米饭呢，它是用东北五常的圆糯米蒸的，口感很好，嚼劲的。咸糯米非常重要，如果有些咸到那些糯米不好的呀，不是说糯米不好，但糯米有很多种糯米啊，有一些它是比较黏的那种。做这个贵阳糯米饭的话，大家一定要选择这个东北的圆糯米，它不会那么黏，吃起来比较 Q 弹，比较嚼劲，就更好吃。谢谢我啊，不用谢哦，小杨。喜欢吃，下次再叫。我也是非常感谢我们赣州市这么多朋友，你看像现在这么热的天气，还来帮衬莲姐的生意。为了回馈大家的光顾呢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了这个冰镇的绿豆沙，赠送给顾客朋友们喝。大概20分钟后到。哦，可以，你确定一定要的话，我就留给你哦。应该我也没那么快卖完，现在人好少。虽然米饭不多了，总共现在可能也只有15到16份。你要2份全家福，好的，我会留给你。但是你到了的时候，你跟我说一声是叫我留的那个，不然等一下你来了，我不知道，我又一直留着等你。我覺得泡呢個1個小時嘅米更鬆，還有嚼勁，好好吃。他從2塊錢就買了就泡1個小時。晚上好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。莲姐在江西赣州火车站附近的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摆摊，正在做的是贵阳糯米饭。如果有住在附近的朋友可以过来啊，太远的朋友的话，今天就不要来了。现在糯米饭不多了，只有最后的可能15份左右了，今天就要收摊了。天气太热了，我不敢做那么多，好像每天能卖完就可以了。今天晚上都没煮饭了，不用煮饭了。你看7点钟了，你刚吃得饱饱的，不用煮饭了。糯米饭也是饭嘛，其实糯米饭在贵阳还有在那个温州那边，人家早上他们好多人吃糯米饭的。我们这边的话，是很多人没习惯。像现在你看，我在这里卖了半年了，我这里周边的居民好多人早上都吃我们糯米饭，他们都吃习惯了。以前我们没卖的时候，这一片都没卖糯米饭的，然后现在我每天早上下午都在这里摆摊，好多顾客都吃成习惯了，经常早上都吃我们糯米饭。我都吃了半年的糯米饭了，我都没吃腻，很喜欢吃。这个糯米饭确实好吃，越嚼越香。怎么搞到花生汤了呀？7點鐘，然之後又往你度做飯啫。7點鐘。晚上好，家人们，欢迎。